有很多人一开始呢都会发大菩提心，要行菩萨行，于是呢很积极的供养三宝，布施财物，做善事。但是日子久了，道心渐渐的消退，烦恼升起，甚至呢开始毁谤三宝。那么这样的供养有功德吗？要怎么做才是真供养呢？让我们恭请圣严法师来为我们开示。对于社会的奉献，对于啊人类的帮助啊，用物质来表达的是比较容易的，用时间，用自己的时间，用自己的智能，用自己的体力表现呢，也还是容易的。但是呢，偶尔为之啊，觉得还是蛮好的。如果时间久了，经常的变成了被动而不是主动的奉献，那是有问题的。这被动的奉献，那就变成了是被压榨、被勒索，而没有感觉到自己是在做功德，是在奉献。但是我们是不是要奉献？是不是要供养？是不是要布施？应该不应该奉献、供养、布施？我们先要问这个问题，而再问一个：奉献、供养、布施是为了谁？目的是什么？这也需要啊弄清楚。否则的话呢，盲目的供养，你一定会退心呢、啊。盲目的奉献，一定啊会后悔啊。那我们佛法来讲，供养啊是啊修行之中的非常重要的一个项目。对于自己所尊敬的人，自己的亲人，自己的老师，以及呢对于自己信仰的对象，就宗教的教团，这叫做供养，也可以叫做布施。布施呢范围比较广了，对于啊贫穷的人也叫布施，对于啊这个宗教团体的供养也可以叫做布施。布施呢是啊分布给大家，把自己所有的、一个人所有的来分布施舍给更多其他的人、需要的人。奉献呢就是把自己所有的东西来提供出来，这叫奉献。那么这个里边呢意义是不大一样啊，实质是相同的。那我们再讲佛法里边呢六度之中，第一就是布施。布施非常重要。布施的重要性在于哪里？是在于自利利他。我们为了要布施，一定先要自己有啊，自己没有的要去想办法生产，自己不懂的要去学习，自己欠缺的要去补充。自己啊先有了以后，你才有东西可以布施的，才有东西可以有能力可以供养的。因此呢在布施供养的同时，首先得到的最多的是谁呀、啊、是自己。所以法愿布施是最好成就自己、成长自己的方法。还有
我们呢要存着啊感恩的心来去供养。那三宝，也就是佛教来讲叫三宝，佛法僧三宝，也就是整体的佛教。我们呢从三宝得到了佛法，安心的方法和安身的立命的方法和观念呢和信仰啊，那是恩得太大了。所以我们呢应该要供养的。供养它的作用是什么？一方面呢就是回馈，就是感恩。感恩的过程之中啊，我们又在学习，又在成长，感恩又在成长，感恩又在成长，不断地成长，不断地感恩啊，我们是积极上升的。所以是这个供养啊是非常有用的。另外我们供养三宝，佛他是不会吃也不会穿，佛什么也不要，法这是一个观念，一种方法，是很抽象，也可以说是具体，但是法不要任何东西，佛也不需要我们任何东西。还有身，身是在运用大家所供养所布施的东西，财物各种的资源来弘扬佛法，来修行佛法。这个就是帮助或者是代替供养的人来做什么？做功德。这个功德有多少人能够得到利益？这些的利益就是因为你供养了三宝的关系，所以你的功德就很大了。你一个人要想记得人的缘呢，记得是有限的，而供养三宝以后呢，你记人的缘，通过三宝，那就是啊无限的。所谓无限，就是现在就是无限，将来也是无限。只要佛法住世，只要佛法能够影响人，你的功德就在哪个地方，这多么好啊！阿弥陀佛。